殡仪馆的保安队长刘大壮背着手，皱着眉，还没说话，先叹了18口气。哎，这殡仪馆守则都记下了吧？哎，咋是女的呢？哎，你说这咋整呢？我和宋菲菲一个仰天一个望地，努力控制住自己不去问候她。作为空降殡仪馆的2个年轻女保安，她忧愁也是情理之中。市里殡仪馆最近发生了许多怪事，防腐室和储藏室半夜时总会响起莫名的动静。曾经有保安壮着胆子上前查看，醒来时却发现自己躺在停尸床上，身体还盖着白布。而储藏室原本整理归置好的尸体，却被人开膛剖腹。守灵的家属熬不住睡着，天亮后发现自己满嘴是血，浑身沾染了死人独有的尸臭味。为此，殡仪馆斥巨资安装了一批摄像头，可镜头里一切如常，并无异样。殡仪馆原本配备了15名保安，因为这些事，不少保安都找各种借口请假或离职。到现在，偌大的殡仪馆只剩下3名保安。我和宋菲菲就是受警察朋友林瑞所托，前来这里查明情况的。刘大哥，负责开灵车的张斌急赤白脸跑过来，那么冷的天，他却跑出一脑门汗。刘大哥，今天这来宾不太对劲，您老上来搭把手。我和宋菲菲对视一眼，跟在刘大壮身后一路小跑。灵车就停在车库正中间，殡仪馆的车库都盖着棚子，避免阳光直射。人死为阴，此刻生魂刚刚离体，冷不丁被太阳一照，对亡魂也是种伤害。此刻，黑色的灵车开着后门，车边还站着2个穿保安服的年轻人。张斌抹了把脸上的汗，斜了门，这放尸箱死活抬不下来。刘大壮喘着粗气，狠狠瞪了他一眼：“大晚上的，别乱说话，家属呢？”张斌脸色一白，嗓子有些发干：“家属之前还坐在后头，现在找不着人了。”刘大壮倒抽一口冷气，黝黑的面皮也跟着白了几分。据张斌介绍，这人是他们从一个荒废农村拉来的。那村子地方偏僻，村里只剩下几个老头老太。他们接到电话赶去时，屋里连灵堂都没布置。一个阴着脸的干瘦男人递给他一个红包，说这是自己刚刚去世的老娘。张斌一边说一边掏出兜里的红包，刚打开红封，里头飘落出几张红灿灿的纸币。我低头瞄了一眼，呵，1000万！张斌惊恐地瞪着地上花花绿绿的纸币，像一只被掐住脖子的鸭子。另外2个年轻保安倒抽一口冷气，其中一个剃着板寸、个子高些的，哭丧着脸走到刘大壮跟前：“队长，我媳妇快生了，家里离不开人，我得请假去陪她2个月。您放心，孩子一满月，我马上回来。”刘大壮胸膛起伏几下，声音几乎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：“你媳妇在贵州老家，去年过年你值班，一整年没回家。孩子哪来的？”剩下的矮个子保安红着脸上前一步：“那孩子是我的，所以我得跟王大哥一起去他家伺候他媳妇坐月子。”我和宋菲菲一言难尽地看着他们俩，一时间竟不知道他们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。刘大壮用手揉把脸，深叹口气，仿佛瞬间老了10岁。“行，你们走吧。”2人听到这话，没有丝毫犹豫，头也不回地跑了。人走了，放尸箱还得抬。刘大壮沉着脸朝我俩招手，
既然来我手底下上班，就一视同仁，不分男女。现在的情况你们也看到了，想要继续留下工作的，就帮我来搭把手，抬这放尸箱；不想留下的，现在就可以走。我和宋菲菲身负重任，自然不会轻易离开。我爬上灵车，朝放尸箱探出半个身子。刘大壮刚才话虽然说得很满，此刻却有些紧张。我们俩要是真跑了，这殡仪馆可就剩下他一个人值夜。人死就这个样子，初看之下有些吓人。看久了就觉得都正常。我摇摇头，神情凝重。不正常，死者是个年约70的老太太，面色灰白，身形极瘦，脸颊凹陷，嘴唇发黑，颧骨高高耸起，恨不得顶破皮肉，如雨后春笋般冒头。说到春笋，我今天是不是没吃晚饭？科科，见我一副神游太虚的模样，宋菲菲低咳2声。你们看她的肚子。刘大壮和张斌2人都没仔细看过这尸体，见我们2个小姑娘都带着胆子，他们勉强屏住呼吸，凑过脑袋。咦！刘大壮惊呼一声，忍不住将腰弯得更低了一些。这女尸四肢瘦如麻杆，肚子却高高隆起，犹如10月怀胎。这么大年纪还能怀孕？小张，那家属有没有说病人是怎么死的？说话间，他的手搭在放尸箱侧缘上。就在这时，那老太太突然抬起手臂，一只骨瘦如柴的手猛地抓住他手腕。啊！刘大壮惨叫一声，挺直身体向后仰去，但那手抓得极紧，不论他怎么拼命挣扎，依然被那干枯的手死死抓住。张斌发出尖锐报鸣：“诈尸了！”喊完就跳下车朝前要跑，没跑2步，撞进一个身穿黑衣的男人怀中。啊！闭嘴！我这才看清黑衣男人的长相，高大英俊，眉眼清冷，和凌锐有3分相似。这是他堂哥凌俊，也是经常来殡仪馆的法医。想到刘大壮刚才认真给我们念了3遍的殡仪馆守则，我心中有些好奇。凌锐是人民警察，一身正气，但刘大壮再三告诫我们，尤其要注意守则最后一条。殡仪馆守则：1. 不能和尸体说话； 2. 值夜班时别去防腐室； 3. 晚上如果在悼念厅看到人，别理会； 4. 守灵室如果有人给你递烟，别接； 5. 小心法警。为什么要小心法警呢？难不成凌俊是个白切黑？张斌被凌俊一喝，反倒是冷静不少。他快速窜到凌俊身后，眼巴巴地扯住他衣角。凌医生，诈尸了！凌俊眉头蹙起，不耐烦地甩开张斌的手。和你们说多少遍了，所谓诈尸，其实就是简单的超声反应。人体在死后不久，机体的组织、细胞等短时间内还保持一定的生理活性，对外界的刺激能做出一定反应。上次火化时，那具尸体突然坐起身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以后别在我面前提这些迷信说法。训斥完张斌，他转过头，冷冷地瞥了我们一眼，最后将视线停在刘大壮的手腕上。凌俊弯着腰走上车，伸出手抓住女尸灰白色的手腕。说来也怪，被他轻轻一握，那女尸的手瞬间就松开了。刘大壮跌坐在地上，剧烈喘气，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谢谢凌医生。凌俊掏出包湿巾纸，将手指一根一根擦干净以后，才利落地跳下车。行了，把放尸箱抬下来吧。
我看着他摇了摇头，不行啊，棺材不落地，落地必生根。这放尸箱也是如此，鬼坐棺，人莫抬，死人起，活人落。这尸体谁都动不了。凌俊目光锐利如刀向我射来，周身的温度似乎都下降不少。你再说一遍。说话间，他已经3步并作2步，迈着他的大长腿迅速跨上灵车。几乎是眨眼间，凌俊就已经蹲在我身前。他目光沉沉盯着我，眼神中还带着3分杀气。你是新来的保安吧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有胆就再说一遍。我这人最不怕的就是威胁。棺材不落地，啪！宋菲菲脑门上挨了记重重的板栗，他人都傻了，我也有些吃惊。凌俊刚才扣起手指，是打算敲我脑袋的，但我反应快，侧身弯腰一躲，他的手就落在我身后宋菲菲头上。见我躲开，凌俊眯起眼睛，小小年纪这么迷信，别一天到晚看那种鬼故事，容易把脑子看坏掉。宋菲菲气急败坏跳起身，你敢打我？你竟然敢打我！我咕咕咕！宋菲菲闭上嘴巴，凌俊也迅速转过身，死死盯着那女尸。这声音从女尸高高隆起的肚子里发出，而她之前还紧闭着的双眼，此刻瞪得极大，仿佛有人正用力撑开她的眼皮。见我们3人都盯着女尸不说话，张斌和刘大壮互相搀扶着走过来。2人大着胆子朝放尸箱看了一眼，随即踉跄后退好几步，恨不得退出停车场。凌医生，这又是啥现象？刘大壮都快哭了，张斌更是害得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女尸肚子依然在响。凌俊蹙着眉，伸出手直接掀起她的衣服，女尸灰白色的肚皮就这么暴露在空气当中，单薄的皮肉几乎被撑成透明，能明显看到上头粗壮蜿蜒的青色筋脉。青白色的肚子如海浪般翻涌，不停发出咕咕声。如果此刻他有阴阳眼，就能看到十分诡异的一幕。一个头发灰白的老妇人正弯腰趴在放尸箱上，不停地朝女尸嘴里吹气。她鼓着腮帮子，每吹一次，那肚子就会发出奇怪的叫声。这尸体不对劲，老张，他原本要送去哪？张斌的声音从远处遥遥传来。家属之前说打算2天后下葬，按规矩要送去储藏室。殡仪馆设有遗体储藏室、冷藏室和遗体防腐室。如果死者下葬的日子是5天内，则放入储藏室；如果是5天后，进入冷藏室；如果是20天后，就要进入防腐室。凌俊将女尸衣服整理好，面色从容地跳下灵车。老张，把她送去解剖室吧。我去局里打报告，申请遗体解剖。我怀疑死者死因有蹊跷。凌俊招呼张斌和刘大壮过来抬尸，2人不情不愿挪动脚步，刘大壮更是一脸紧张。凌医生，刚才我们抬过了，这放尸箱纹丝不动，可邪门了。真的，不信你。话音戛然而止，因为这次放尸箱轻而易举被抬起。张斌和刘大壮晕乎乎地把放尸箱放到地上。我现在回局里一趟，你们记得把尸体推去解剖室。凌俊一走，张斌马上找借口跑了。空荡荡的车库里只剩下我们3人和一具尸体。刘大壮这才苦着脸看向我们，那守则不是告诉你们要牢记吗？为啥还去得罪凌医生？刘大壮说，凌俊此人小气又嘴贱，而且一言不合
就动手弹人脑门。他连局长的脑门都敢弹，这馆里谁也不敢招惹他。我和宋菲菲僵着脸，宋菲菲顶着红了一片的脑门，不可置信地看着刘大壮：“你说的小心法警是这个意思？”我也有些无语。那其他几条呢？是啥意思？刘大壮立刻闭上嘴巴，一副讳莫如深的样子。你们以后就知道了。现在先把尸体推去解剖室吧。停车场在殡仪馆的最东侧，从东往西，北侧依次是遗体处理室、悼念厅和火化室，南侧则是布置了一长溜的守灵室。整个殡仪馆的设置走向从东向西，寓意着死者一路向西，逝者安息。刘大壮一边推着放尸箱，一边和我们介绍殡仪馆的布局。今天晚上我会带着你们值夜，到了明天咱们就开始排班。我和宋菲菲都没说话，因为那个死去的老妇人此刻正沉着脸站在自己遗体边上。他的视线在我们三人身上不停游走，最后停顿在刘大壮脸上。之前抬不起放尸箱，是因为他坐在上头。等林俊说完话，他又主动自己跳下车。我搞不明白他想干嘛，只能装作看不见他。好了，就放在这吧。思思，刘大壮刚说完话，屋顶的灯闪烁几下，灭了。整个解剖室陷入一片黑暗和寂静之中。呼哧呼哧，刘大壮的呼吸声陡然加重。谁？是谁在那儿？屋内伸手不见五指，我和宋菲菲站在一边，只能通过声音勉强判断出刘大壮好似和什么人扭打在一起。啊！刘大壮惨叫一声，一切再次归于死寂。电灯闪烁几下后终于亮起，突如其来的光线让我不由自主眯起眼睛。宋菲菲上前一步拉住我的手臂，嗓音尖利：“灵珠，快看！”刘大壮仰面倒在地上，衣衫被人撕破，脖子上更是有数道黑色的指印，好像被人用力掐过。可刚才那老太太的鬼魂就站在我边上，一动没动，而我也并没有感觉到屋子里有其他阴气出现。难道这房子里除了我们三人，还有第四个人？先把队长抬到休息室去。我和宋菲菲推着刘大壮朝员工休息室走去。老太太看我们出去，并没有跟来，只是站在自己遗体前，皱着眉头叹气。此时已经夜深，走廊昏暗又狭长。从我和宋菲菲进这殡仪馆到现在，短短几个小时就发生了一连串怪事。我们俩要是正常保安，估计早被吓跑了。这殡仪馆果然有古怪。把刘大壮扛上休息室的床以后，我伸出手摸了摸他的脖子。宋菲菲见状，也伸出手搓那指印，还伸到鼻子下闻了闻，是香灰。殡仪馆南侧就是守灵室，每天都有家属在那守夜上香，香灰很可能就是从那来的。可刚才是谁掐了刘大壮的脖子呢？我皱着眉头坐在椅子上，只觉得眼前迷雾重重。刘大壮只是昏过去了，脉搏平稳，面色如常。我给他盖上被子，和宋菲菲悄声走出休息室。我们决定把整个殡仪馆都检查一遍，看看到底问题出在哪里。殡仪馆的第一站是车库，第二站则是前期处理区。这里有很多房间，死法不同，路线也不同。死者自然死亡的，则是按照下葬日子，分别进入储藏、冷藏和防腐室。当然，在送入这些储藏室以前，要先整理遗体。正常死亡的，
进入化妆室稍作修饰即可。如果遗体死于车祸、坠楼等，就要送入整容室进行缝合、填充和整容。那些死因不明、身份不明的，则会进入解剖室，由法医进行死因鉴定。在下葬之前，遗体还会被推入守灵室，由孝子贤孙们陪伴亲人度过最后的时光。我和宋菲菲在整个处理区逛了一大圈，都没发现什么异常。两人从东逛到西，又从南逛到北，最后来到了守灵室。这殡仪馆一共有大大小小20多间守灵室，其中大半都黑着灯。看，那儿有人。等我们几乎横穿了大半个殡仪馆时，总算在最西一间守灵室看到了人影。最近殡仪馆怪事频发，好多死者家属吓得简化下葬仪式，直接取消了守灵。守灵室的长椅上坐着个瘦削的年轻人，皮肤苍白而病态，脸颊凹陷，身材极瘦。偏他又长了副大高个，整个人看起来像一根细长竹子。看到我们俩，他神情一怔，随即摸摸衣服，从上衣口袋掏出一包烟，来2根。殡仪馆守则第4条，守灵室如果有人给你递烟，别接。想到刘大壮耳提面命让我们死记硬背的殡仪馆守则，我笑了一下。然后客气地从他手中接过烟，别在耳朵上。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，而且也很少有人会给年轻女孩递烟。见我们接过烟，年轻男人明显松了一口气。我打量着这间灵房，供桌上放着张中年女人的黑白照片。年轻人叹了口气，语气淡淡的：“这是我妈，得癌症死的。我爸走得早，我妈一个人辛苦把我拉扯大，所以不管这殡仪馆有什么妖魔鬼怪，我都要守好灵，送我妈最后一程。”我扫了眼女人的照片，圆脸大眼，她鼻厚唇，而这年轻人眉眼细长，鼻梁高耸，只能说两人毫无相似之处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殡仪馆有女保安呢。你们俩胆子还真大，大半夜的，困了吧？来，抽口烟提提神。年轻人面上看着冷淡，话倒是不少。他热情地替我们点上烟，一股奇异的香味飘散在空气中。你们怎么不抽啊？不会是嫌这烟差，看不起我吧？这男人的脸就像6月的天，说变就变。我朝他笑了笑，大哥，这烟真没法抽，这烟是给死人抽的。烟丝熏过坟头香，中间塞进黑猫尾巴毛，还滴了婴儿尸油。这烟又叫鬼烟，是专门上供给孤魂野鬼的。活人如果不小心抽了这烟，等于自灭魂火，极易让鬼怪上身。男人脸色一变，眉眼立刻阴沉下来，什么意思？看不起我？宋菲菲立刻从包里掏出一整条金光灿灿的利裙。大哥，别生气，抽这个，咱自己有烟。卧槽！富春山居，男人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我眼皮抽了抽。来殡仪馆之前，为了和人拉近关系，我特意让宋菲菲准备点烟。这狗大户一出手就是最贵的，这烟据说要2000多一包。男人捧着烟盒的手都在哆嗦，被宋菲菲的财大气粗打个措手不及。有钱能使鬼推磨。宋菲菲十分热情地把烟整条塞进男人怀中。男人垂着眼眸，脸上风云变幻。过半晌，他才咬了咬牙，十分小声说道：“这殡仪馆很是邪门，你们俩赶紧回休息室去吧，
1点钟之后，不管听到什么动静，都别出来。记住，要想活命，天亮之前别踏出房门。说完，他就抱着烟跑了，头也没回，好似身后有狗在追。我和宋菲菲茫然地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满头雾水。殡仪馆守则：1. 不能和尸体说话； 2. 值夜班时别去防腐室； 3. 晚上如果在悼念厅看到人，别理会； 4. 守灵室如果有人给你递烟，别接； 5. 小心法警。法警见了，守灵室的烟也拿了。法警是个神经病，守灵室这个男人看着也不太正常。我和宋菲菲皱着眉头思考半天，决定去悼念厅转一下。此刻刚过晚上12点，离那人说的半夜1点还早得很。悼念厅大大小小有好几个，最大那个布置的古香古色，富贵又雅致，一看就特别贵。我戳了戳宋菲菲的胳膊，啧，有钱人死都死得体面一点。宋菲菲有些嫌弃，档次还是有点低，配不上我的身份。我们俩正聊着天，悼念厅的灯突然开始疯狂闪烁。灵珠快看，悼念厅布置得像大礼堂，前排有个凸起的台子，用来放置遗体。后排放了许多长椅，长椅上都套着白色的套子。随着灯光闪烁，第一排长椅上突然出现一个模糊的人影。这是一个年轻女人的背影，穿着大红色的古代嫁衣，长发及腰，头顶挽着繁复的发髻。忽明忽暗的灯光，突然出现的诡异女人。饶是我和宋菲菲两人见惯了世面，此刻也忍不住倒抽一口凉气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在这女人身上并没有发现任何阴气。她不是鬼。你是谁？我提高嗓门问了一句，回应我的是一阵银铃般的清脆笑声。这笑声从四面八方传来，在空旷的悼念厅里回荡着。我和宋菲菲对视一眼，刚走上前一步，那女人消失了，灯光一灭一闪。下一秒，女人躺在了展示台的鲜花中央，她的脸很白，嘴唇像抹了血般鲜红。卧槽，这到底什么东西？你们在这儿干嘛？刘大壮从远处匆匆跑来，看到我们俩站在悼念厅中，十分不高兴。你们怎么到处乱跑？忘记我说的话了。说来也怪，刘大壮一出现，整个悼念厅瞬间恢复正常。我探究地打量着他，队长，你看到刚才的女人了吗？刘大壮惊慌地四处看了看，这才转头不高兴地瞪了我一眼。什么女人？这里就你们2个女人。2个女娃娃胆子大得很，不听我的话，小心出意外。刘大壮对刚才在解剖室的事情含糊其辞，不肯多说，只说自己有高血压的毛病，一紧张就容易昏过去。刚才他又昏过去，醒来就发现自己在休息室。他再次强调完殡仪馆守则后，让我们俩赶紧回屋休息，别再到处乱跑。这人说话时眼珠子乱转，前后矛盾，一看就是在说谎。他带我们回房间以后，还热心地给我们倒了2杯开水。行了，前半夜我值班，你们睡到4点钟再来换我。刘大壮关上门后，着急忙慌地走了。我端起水杯喝了口，一股怪味，这刘大壮肯定有问题。宋菲菲走到门边转动门锁，神情严肃，回过头，门打不开，应该是被反锁了。看刘大壮的样子，好像很怕我们明天不来上班，所以对殡仪馆内发生的事情装傻充愣，怕我们被吓跑。之前在守灵碰到的人说，
半夜1点之后不要出门。我和宋菲菲索性在床上眯了一会。到时间后，我3两下打开锁，和宋菲菲轻手轻脚朝防腐室的方向走去。防腐室内是尸体最多的，有些查不出身份的死者，无人认领的尸体都常年存放在殡仪馆中。防腐室北侧是一面巨大的冰柜，那些尸体都按照顺序存放在冰柜的小格子当中。我和宋菲菲在防腐室溜了一圈，没看出什么不对劲。我和宋菲菲坐在推尸床上，皱着眉头想半天，活人问不出东西，问问死人吧，人死以后入土为安。这些死者遗体锁在冰柜中，身份不详，无人认领。他们的亡魂自然是无法去投胎转世的。我掏出香炉，恭敬地点上引魂烟，荡荡游魂，何处生存，千里魂至，即入窍上。3柱引魂烟笔直向上升起，烟雾在空中漫成3条直线。宋菲菲茫然地看着我，没有魂魄，烟直而上，无鬼受香。不应该呀，这殡仪馆那么多尸体，亡魂呢？我不死心地掏出3根最贵的引魂香，这香中加了犀牛角，乃阴魂大补之物，没有鬼魂可以抵挡住这种诱惑。3道白烟垂直而上，散发出悠悠奇香。我和宋菲菲大眼瞪小眼，直到3根香都烧完了，也没看见鬼魂踪迹。宋菲菲疑惑地挠挠头，不对呀，今天晚上死掉的那个老太太不就在隔壁解剖室吗？她咋没来？不好！去解剖室，我从地上一跃而起，收起香炉就要朝外跑。嘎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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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冰柜上的把手像被人推动般，一个接一个打开，发出令人牙酸的摩擦声。第一个被打开的冰柜中，一张铁床缓慢滑出，接着是第2张、第3张。我和宋菲菲震惊地看着这一幕，都忘了要跑。卧槽，尸体没阴魂，也能自己动吗？自然是不能的。别看了，先跑再说。我和宋菲菲朝着大门跑去，用力拧了下门把手。操！又被人锁了。宋菲菲气急败坏地踹了铁门一脚。防腐室内放置了大量冰柜，温度很低，长时间待在里头容易冻伤。这时，所有冰柜基本都已经打开，无数只装尸袋静静地躺在那。然后拉链慢慢被打开，一双又一双惨白的手从装尸袋中伸出。这些手有大有小，有长有短，有的皮肤青黑，指甲尖利，还有的长满绿毛、白毛、紫毛，一眼看去花花绿绿，十分鲜艳。我和宋菲菲贴着门，凝神屏息，大气都不敢喘。宋菲菲都快哭了，这些不会都是僵尸吧？僵尸无魂无魄，不死不灭。所以我刚才点了2把引魂香，都毫无反应。而尸体要变成僵尸，其实条件极为苛刻，不但下葬之地必须得是阴气重重的养尸之地，坟头还不能被阳光照到。从尸体变成僵尸的过程，通常都是极为漫长的，少则几年，多则100年。这些尸体从未下葬，一直锁在冰柜当中，到底如何变成僵尸的？僵尸按照等级，可以分为紫僵、白僵、绿僵、飞僵和旱魃。到了绿僵，已经是水火不侵，力大如牛。我刚刚一眼看去，最少看到5只绿色的手臂。要死要死要死！哦对，
用符纸。那些僵尸翻了个身，直挺挺地从冰柜摔到地上，然后一只又一只，动作缓慢地从放尸袋中钻出。我直接拿出破阵符贴在门把手上，急急如律令。给我破！此刻，离我们最近的绿毛将闻到生人气味，已经举着手朝我们蹦来。他的指尖离我仅有3厘米。我的心脏开始疯狂跳动，背上冒出一阵又一阵汗。咔嚓，门锁应声而裂，我和宋菲菲大喊一声，夺门而出。刚跑出2步，我心中一凛，这殡仪馆中还有其他人，而且离这3公里处就有一个村子。要是把这些僵尸放出去，整个城市不知道得死多少人。菲菲，顶住门！我一手顶着门，一手从兜里掏符纸。也是我运气好，一掏就掏到镇邪符。青龙白虎，对仗纷纭，朱雀玄武，是为我真。急急如律令，一只绿色的手已经从门缝中伸出，宋菲菲用屁股顶住门，抓出一大把糯米塞在僵尸手中。僵尸惨叫一声，后退2步。此刻，我的符纸堪堪贴上。随着咒语落下，一道黄光闪过，门总算是合上了。我和宋菲菲瘫软在地，喘着粗气，有种劫后余生的快乐。你们俩在这干什么？一道黑影遮住了我眼前的光。凌俊皱着眉头，不高兴地瞪着我。这是殡仪馆，不是你们过家家的地方。说话间，他已经伸出手，快速揭下了门上的符纸。我操！师傅说的对，别靠近男人，会变得不幸。下一秒，一股大力从门上传来，厚重的铁门飞出，我和宋菲菲、凌俊3人被砸飞在地。我晕头转向地从地上爬起来，看到眼前的场景，很想哭。一群5颜6色的僵尸站在门口，举着手，呲着獠牙，面目狰狞。科科，凌俊扶着墙勉强站起身，看到这些僵尸，勃然大怒。他气势汹汹冲上前，给了前面几只白毛绿毛僵尸一尸一个脑瓜蹦。你们这群非主流，竟敢破坏公物！僵尸被黑驴蹄子塞过，被桃木剑砍过，就是没有被人弹过脑门。一时间，几只僵尸全都愣在那里，呆若木鸡。凌俊更气了，他蜷起手指在自己嘴前哈了哈气，继续第2轮脑瓜蹦，把门给我装回去！你们这群死黄毛，年纪轻轻不学好。你们爸妈呢？全都给我叫过来赔钱！我和宋菲菲惊叹地看着这一幕，都没舍得跑。菲菲，我明白守则第1条的意思了。守则1，不能和尸体说话。这些尸体是僵尸，对活人的呼出的气息最为敏感。一说话，阳气外露，容易引来僵尸的攻击。就比如现在的凌俊，你们是哑巴吗？你松手！呵，凌俊被一只白毛僵紧紧掐住了脖子。那白毛僵掐着他的脖子，举起手臂，把凌俊整个人都抬了起来。他的双手四处挥舞，双脚在空中乱蹬。我捏着把糯米，刚想冲上前，宋菲菲一把拉住我：“别急，再等等。”我觉得他还能坚持。凌俊翻着白眼，脸色通红，额头上青筋暴起。绝望之中，他朝着我们的方向伸出了手。救我！宋菲菲抱着胳膊欣赏了一会，满意地点点头。灵珠上，白毛僵并不难对付，他行动迟缓，怕光怕火，力气也就比成年男人稍微大一些。
还有子江，战斗力和电影当中的丧尸差不多。我冲过去，一脚踹在白江胸口，朝着僵尸群砸出一大把糯米。糯米在僵尸身上激起一阵电光，火花四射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皮肉烧焦的味道。凌俊摔在地上，震惊又茫然地看着这一切。宋菲菲一把扯起他，顺手在他脑门上狠狠敲了一下。看什么看？快跑啊！我们三人在寂静的殡仪馆中狂奔，身后追着一大群僵尸。菲菲，清点一下僵尸数量，到时候别漏掉。我和宋菲菲边跑边数人头，这些僵尸可不能让他们跑出去。35、36，一共37只。我茫然地看着宋菲菲，我咋数出来是39只。凌俊叹了口气，一共38只，其中5只绿色，10只白色，12只紫色，还有11只青黑色。宋菲菲跳起身，一个脑瓜蹦扣在凌俊头上。你还有脸说？这么多僵尸，全是你放出来的。凌俊委屈巴巴地摸了摸脑门，敢怒不敢言。我只是太相信科学了。宋菲菲又是一个脑瓜蹦，科学的尽头是玄学。我们三人一路狂奔，从防腐室跑到解剖室，身后的绿毛将越追越近。我直接一脚踹开了解剖室的大门，想进去先躲一躲。哐当，大门打开，门里的人和门外的人都吓了一跳。刘大壮戴着手套站在放尸床前，晚上送来的那个老太太的尸体正安静地躺在上面，她的肚子被剖开，刘大壮正从中间取出一大包白色粉末，而刘大壮身边还站着许多身穿黑衣的男人，少说也有10几个。这些男的染着头发，戴着金链子，一看就是社会上的不良青年。看到我们冲进来，刘大壮眉头一皱，他身边的男人则全都举起了枪。凌俊十分激动：“黑豹，你敢用死尸运毒？”听到这话，刘大壮身边的胖男人扭了扭脖子走上前：“哟，凌大法医，是你啊！”宋菲菲戳了戳凌俊的胳膊，朝他挤眉弄眼：“大案子啊！当场抓到这么大的贩毒团伙，你马上要升官了。”凌俊心驰神往：“升官？”宋菲菲满脸严肃地点头：“判官，前有狼后有虎，你觉得咱还能活着出去？”我没理会宋菲菲的贫嘴，而是上前一步盯住刘大壮：“悼念厅的那个红衣女鬼，是你搞的吧？之前在解剖室，你是自己掐的自己脖子，就为了装神弄鬼，想吓跑我们。”刘大壮也是黑帮的人，他们用尸体运毒，为了掩人耳目，故意制造各种恐怖事件。之前值班的保安吸了守灵室人给的烟后，被恶灵附身，所以他们跑去储藏室啃食尸体。而悼念厅那个女鬼，很有可能就是个简易的投影。刘大壮假装不想让我们走，其实做的每一件事都是想赶我们。我在这屋里扫了2圈，果然没有找到那老太太的鬼魂。想来这老太太死后见自己遗体被人用来运毒，心有不甘，所以满怀怨愤，不愿意进这殡仪馆。直到凌俊说要解剖她的尸体，啪啪啪，黑豹拍了拍手，咧着嘴露出一口大黄牙。这个妹妹分析得真透彻，可惜呀，这么漂亮的女孩，怕是活不过。闭嘴！我怒气冲冲地瞪着她，恨不得跳起来也给她一个脑瓜蹦。你知道刘大壮什么身份吗？你就敢和他合作？黑豹被我喊懵了。啥身份？他是个养尸匠。养尸匠在邪术师中
也是极为特殊的存在。他们擅长养尸，并且能让尸体听从自己的指挥。养尸匠又分两派，一派养杂尸，一派养僵尸。杂尸包括各种稀奇古怪的尸体，水尸、玉尸、血尸、皮尸、肉尸、木尸等。皮尸每7天换一次皮，换一次皮就要杀一人。血尸以血为食，日食男子血，夜食女子血。两派争斗数千年，谁也不服谁。直到1000年前，有个养僵尸的，养出了一只旱魃。从此养尸匠中就以僵尸派为尊。这刘大壮竟然能养出绿毛僵，手上不知沾了多少血，绝不能让他活着。众人都听得呆住了，刘大壮更是双目放光，连声夸赞：“好好好，你这小道士眼光不错，杂尸一派都是些废物，自然比不过我们养僵人，能从我的群尸中活着跑出来。你这小丫头有点本事，这样吧，你给我跪下磕3个头，我就收了你做徒弟。”黑豹都听乐了，得了吧，还养尸匠呢？我用刘大壮就是看他有剖尸的好手艺，别给我扯这些东西。他用枪指着我们，咪咪眼中杀气外露，别耽误老子的生意。我悄悄后退一步，默默地打开了大门。门口一排白白绿绿的僵尸正安静地站在那，气氛十分诡异。黑豹吃惊地看着被堵死的大门，一时间反应不过来。我朝刘大壮嘿嘿一笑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摇动手中的铜铃。5星震彩，光照玄冥，5天魔鬼，亡身灭形。养尸匠虽然十分牛逼，但前期并没有那么逆天。用驱邪咒加镇魂灵，可以短暂地驱除他们对僵尸的控制。养尸匠越厉害，驱除时间就越短。像刘大壮这种养出绿毛尸的，可以让僵尸脱离控制10分钟左右。不过10分钟足够了。卧槽！卧槽！卧槽！啊！谁他妈开枪打到老子了？我们3人早在僵尸冲进来之前，就已经猥琐地躲在角落里。屋里人很多，僵尸们很开心。僵尸对生气十分敏感，呼出的气越多，越吸引他们的注意。只可惜黑豹那帮人不懂这个道理，他们受惊之下拼命大喊大叫，在狭窄的屋子里疯狂逃窜。刘大壮捏着鼻子躲在停尸床底下，我偷偷摸过去，一脚将他踹了出去。哎呀！刘大壮惨叫一声，扑倒在地，迅速被一只绿毛僵尸捞起。凌俊和宋菲菲负责看门，我则是在屋里满场飞，负责补刀。这次行动代号叫一个都不能跑。刘大壮不愧是心狠手辣的养尸匠，他直接当场剖开黑豹胸口，将他的心头血点在绿僵脑门上。僵尸们再次被他控制，放弃他人，全都朝我围来。我被一只绿毛僵甩在停尸床上，直接和老太太的尸体脸贴脸。她身上的皮肉快速干枯硬化，指甲暴涨，脸色发青，竟然在解剖室就直接尸变了。我转头看向地上，这才发现不只是他，死去的黑豹也开始尸变了。僵尸被认为是被天、地、人3界摒弃在6道之外的存在，他们不老、不死、不灭，以怨为力，以血为食，用众生的鲜血来宣泄他们的孤寂。他们无魂无魄，永不入轮回。刘大壮不但杀了他们，还灭了他们的3魂7魄。愤怒如同一团烈火，将我彻底燃烧。老贼，
受死！我抛出一把糯米，砸退身边的僵尸，不管不顾朝刘大壮扑去。刘大壮阴沉着脸，嘴中不停地念着咒语。被我砸退的白僵直接撞过来，抱住我的腿。另外一只绿僵狠狠地咬在我手臂上。我咬破中指，将血点在他印堂上，再拧身甩开白毛僵。刘大壮被我这副视死如归的模样吓到了，孩儿们，拖住他，给我拖住他！他连滚带爬朝门口跑去，想要在僵尸的掩护下逃走。菲菲，拦住他！我被僵尸们团团围住，分身乏术。桃木剑砍在僵尸身上没多大用处，尤其是绿毛僵，只有阳光才能杀死他们。幸亏现在还有几个黑衣人夹杂其中，可以借助他们拖住僵尸。这绿毛僵力大如牛，打在身上感觉像被车撞到似的。我龇牙咧嘴地从地上爬起身，就算在温度很低的解剖室，背上也出了一身又一身汗。宋菲菲和凌俊两人，一个抱着刘大壮的腿，一个抱着他的腰。刘大壮发出一阵刺耳的尖笑声。我旁边的白毛僵立刻丢下我，朝着凌俊扑过去，然后一口咬在他脖子上。啊！凌俊惨叫一声，却依旧将刘大壮抱得死死的，不肯撒手。趁着这个机会，我一个助跑高高跃起，一掌劈在他后脖颈处。刘大壮两眼一翻，晕倒在地。失去指挥的僵尸们立刻开始无差别攻击。屏住呼吸，我把刘大壮拖出房间，等宋菲菲和凌俊也猫着腰跑出房子后，立刻贴上符纸。三人狼狈地趴在地上，全都受了伤。凌俊是伤势最轻的，就被咬了一口，但他被咬在脖子处，离心脏近。此时他已经明显感觉不适，嘴唇发白，全身不停地颤抖。我头好晕，眼前也一阵阵发黑，我的牙齿很痛，好像有什么东西要长出来了。我掏出把糯米按在他的伤口处，恭喜你，你的脑子要长出来了。趁着刘大壮还在昏迷，我直接卸掉了他的四肢关节。没多久，凌睿就带着大队人马赶到，我让他们顶住门，摘去门上的符纸，一只又一只往外引僵尸。等最后一只僵尸捆住后，天已经大亮。解剖室里乱成一团，各种工具散落一地，墙壁和地上到处都是血。黑豹的人活下来3个。门开以后，直扑过来，抱住凌睿的大腿痛哭，呜呜呜！你们怎么才来呀？凌睿想要带走刘大壮，被我拒绝了。普通的监狱可关不住他。刘大壮悠悠苏醒，目光阴沉地盯着我。你放了我，我告诉你杂尸派的下落。他们练出了铁皮师和黑血师，嘿嘿，铁皮师。皮如铁，3天杀1人，7天屠1门，啧，你晚1天找到他们，就要多死不少人。我的回应，则是伸出手卸掉他的下巴。宋菲菲忧心忡忡地把我拉到一旁，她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咱们要去找吗？见我们俩躲在一边说悄悄话，凌俊捂着脖子凑上前，咋了？宋菲菲一个脑瓜蹦弹在他额头上，一天天的，别瞎管闲事。后来听说凌俊从此改掉了喜欢弹人脑门的毛病。天亮以后，我安排人烧掉了所有僵尸。熊熊烈火由红转黑，僵尸发出凄厉又尖锐的叫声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刺鼻腥臭味，闻之令人作呕。刘大壮看到僵尸被烧，气得当场呕出一口鲜血。他戴着手铐跪坐在地上，双目赤红，嗓音尖利，
小道士。杂师派就住在湘西的赶尸村，你敢去吗？我知道他这是想让我去送死，但道之所在，虽千万人，无一往矣。我冷笑一声，大步上前，一个脑瓜蹦敲在凌俊额头上，笑死！别说区区湘西，就是龙潭虎穴我也去。菲菲，买机票去湘西。